开学备好药，妈妈不慌。999小儿安分，邀您观看《我们的日子》。我再溜达一圈，直接回家了啊。站住！哎呀！别跑！站住！不要跑！站住！站住！错了，我这也是第一回。你觉得我信你是第一回不？我再也不敢了，大哥。干啥去啊？你说干啥呀？派出所。大哥，走。去派出所，我真的是第一回，大哥。我可不是惯犯啊！你是不是惯犯？你说了算呀！走，还是走？我不想这么说了。认识我吧？你认识个屁！干啥呀？这是干？以后再让我抓着你偷东西，我打折你一条腿！滚！站住！站住！李队长啊，你凭啥放他？这一个孩子。啥叫孩子呀？看着也没多大吧？你追上他能咋的？以后不偷就完了呗。偷东西就是犯法，犯法就要交给警察。你凭啥处置啊？你还有没有法规了？多大点屁事儿啊！又没杀人放火，至于吗？还法规？犯法不分大小。你现在放了他，他以后还敢再偷，你信不？我不信。我保证他以后不敢偷了。你凭啥保证啊？就凭我刚才打了他一顿，就凭他明天就知道我杨大山是谁。杨大山。现在是新社会，有法治的新社会，不是有黑帮的旧社会。你代表不了法律。王建平，我觉得你不是一般的轴啊。他一个小屁孩，就是想偷点东西，还没偷着，被你逮着了。怎么着，叫警察呀？
进去以后就有污点了，打一顿教育教育得了呗。打人也是犯法的。你说的对，值班吧。回来了，爸。放那儿吧，明天我就弄了。这给我。给你弄饭去。当那苍黄色的麦浪在随风起伏，清新的森林在风声里也喧嚷不休。属下，你去看看县平那儿好像有什么事儿，怎么感觉不高兴呢？以往啊，下班回来喊着就饿了饿了饿了，今天我刚才出去看他一个人在那儿弄柴火呢。哎呀，那就是不饿。淑霞，快吃饭了。哎，咋了你？没事。被领导批评了？凭啥呀？那你这拉了脸跟谁呀？哎呦，李向安啊，嗨，他是个孩子，教育教育就得了，根上又不坏。我觉得我有必要向厂领导汇报一下，这个杨大山呢，不适合在保卫科工作。跟杨大山呐，哎呦喂，我跟你说了多少回了，自打你转业回来我就叮嘱你，你呀别跟他发生矛盾，你不能跟他太近，也别跟他太远，他不是好人，那是一个流氓。哎呀，过去那些事儿妈你老提。哎呦，你小看他，他能秉性能改呀。妈，你说太对了，他就是个流氓，而且他不仅是个流氓，他在工作上也耍流氓。他在厂子里还冲你耍流氓啊？他冲我耍流氓，他敢吗？他，哎，我问你，咱保卫科是干啥的？保卫厂子安全的。好，小偷在厂里偷东西被我抓着了，我要送到派出所，没错吧？结果这个杨大山不光拦着我，把小偷还揍了一顿，然后呢，把小偷放跑了。都像他这样，那要法律干啥呀？你偷着啥没啊？没偷着啊，我抓着了呀。你都多大呀？现在差不多吧。哎呀，放了就放了吧。啥玩意儿？我就说呀，都是群孩子，你说说嘴里馋，吃不着喝不着的，你说那厂子里不用的废铜烂铁他拿去卖了换点零食吃，教育一顿就得了。你说你真把他送到派出所，回头在档案上留底了，怎么找工作呀？将来刘淑霞，我跟你说，你现在这个思想很危险，你知道吧？咱们国家是一个法治国家呀，每个公民都应该遵纪守法呀。那孩子咋了？孩子一样不能违法乱纪呀。你偷一次啊，放了，第二次他还得再偷，你信吗？所以必须要严惩啊。那要换成你弟呢？县安，他敢。如果是他，我打断他腿，然后送他去坐牢。妈，你干啥去？我捅捅那火去。啊，你说我说的对，宝妈。啊。Thank you.
坚决贯彻邓小平同志提出的四项基本原则，坚持社会主义道路，坚持无产阶级专政，坚持中国共产党的领导，坚持马列主义毛泽东思想。这四项基本原则是我国立国之根本，是全党完了，您看一下。哎，行，搁着吧，小心肚子里孩子。啊，这些都是上半年的。好，刘会计，都得注意身子。你干啥呢？给我媳妇儿做个电烫帽。烫头用的，啊？那咋不去理发店呢？我媳妇儿啊，她就闻不了那个烫发水的味儿。闻不了那就别烫，你这么整太危险，容易电死人呢。你想多了吧？不会的，我呀，先在我自个儿脑袋上做人体实验。谢明，理发厂长找你呢。嗯，马上过去。哦，嗯。生了，你悠着点干吧，你放着吧，待会儿我整。哎呀，没事儿，这点小事儿我能行，你忙你的。哎，雨泉，哎，你听说了吗？昨晚咱厂子进小偷了。啊？啊？偷啥了？没丢啥，让王艳萍给抓着了。真能啊！人家宪平转业干部，一身的武功，一个小毛贼肯定不在话下。哎呀，你说。咱们保卫科长，这个轮椅该轮到小平哥了，是吧？那肯定的呀，没别人了，肯定是他。那个小来，哦，谢谢。那个小偷我本来已经抓到，要送到派出所，你结果被那个杨大山给放了，然后把那个小偷还打了一顿。你们保卫科的科长调走有一段时间了，现在厂领导有意提拔你。有信心吗？有。好，要想当好科长，不但要能保卫咱们的厂子，还得能领导好下属。他服你吗？那个杨大山，他服过谁呀？好，你先去吧。是。哎哎，走了，来，下班了啊！我多利索呀！哎，今年冬天也真是奇怪哈，你说到现在了，一场雪都没下。就是哈，都说这天儿啊是小孩的脸，这仨大傻子，哎呦哎呦，这武器太快了，这人阴晴不定。等着我吧，我会回来的。等到那大雪纷飞，等到酷暑难耐，不用说，苏联西蒙诺夫，一听就是个懦夫写的。好好学习吧，傅莹同志。
咋还没走啊？等你啊。有事吗？李副厂长跟你说啥了？没啥事，赶紧回家给你媳妇做饭去，啊！让谢林哥下班啊！谢林哥，早点回去休息啊！好嘞，快走。这门锁好啊！李叔，个个跟个小流氓似的，赶紧回去。谢霆哥，你有媳妇着急回家，我们都是光棍，急啥？我说话听不见是吧？这几点了？赶紧回去吃饭。咋了？不服啊？建平啊，就看啥新闻呢？苏联入侵阿富汗了。阿富汗在哪儿啊？离咱们近吗？啊，还有，你看啊，美国试验成功的这个叫三叉戟导弹，什么玩意儿？你当过兵，你给我讲讲。咱就别关心那边的事儿，咱们这边建立出口特区了，知道吗？要建也不会在咱们这个地方建，我还是研究一下这导弹。三叉戟。哎呀，我回来了啊！哎，回来了。做啥菜呢？啊？炒个土豆丝，焖个豆腐。我土豆丝呢？来，我加个菜吧。哟，啥呀？闻闻。烧鸡呀、啊！对啊。哎呦，啥事儿啊？好事儿啊！啥好事儿？吃饭。哎呦！飘！啪啪啪啪啪！啊！嘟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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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哎呦，我的臭儿子！嗯啊，爹。格子布给铺出来了，我就铺一会儿。这大夫不是不让你喝咖啡吗？怀孕到现在就喝这一次。再说了，你看我冲的多大，你玩啊！赶紧收起来，妈看见就得骂你。这是他三八红旗手的奖品啊。还有一个我就不明白了，你说你喝咖啡就喝吧，你干嘛非得铺他呀？啥都不懂。我告诉你，王向平，咖啡必须配这个格子布，这样喝起来才有生活的格调。孩子，格调就得格子呀，真是不明白。行了，赶紧吃饭了，你这就别喝了，给我喝吧啊！大夫不让你喝啊。你没这么喝的，当然浪费。哎呀，来来来，没有这么喝的。哟，来吃饭了。嗯。你这么喝，把我那点咖啡都浪费了。你什么玩意儿？这个跟刷锅水一样，这是太难喝了。太难喝了，软。走喽，吃饭喽。吃饭了，走。哎呦，来，有好吃的喽！哟，烧鸡哎，哪来的呀？建平买的，说是家里呀、有好事儿。快说吧，啥喜事儿？我说了啊，是这样啊。今天呢，副厂长找我谈了个话。这科长的事儿吧？嗯，定了？没定，但是明天领导开内部会议，今天副厂长跟我说他提的，我厂长同意了，那这就等于是定了吗？对呀。哎呦，你爸别闹，你爸有什么？工资涨多少啊？哎呀，十多块吧。了不得了！那这房子是不是得换大房子？对呀、得换呀。西安就不用在客厅搭床了啊！哎呀，哎呦，天大的喜事儿，真是啊！哎呦，我觉得是他给咱们家带来了福气。那是，我也觉得是。嗯，真是，别咋了？来，踢我呢？啊？他听见了。哎，妈，你快来摸摸，你快来摸摸，快来摸摸，妈你也摸摸。一脚一脚的，我还真是，还真是。咱家喜事连连，喝点酒。哎呦，喝点酒。哎呀，这是你弟弟还是妹妹替妈妈呢？摸一下吗？是不是？来，你喝点，喝点啊，庆祝一下，必须得整点。哎，庆祝一下。其实我跟你们说实话，我的目标是往副厂长、厂长那儿奔。真到那一天，那咱这小日子才舒坦。我这姑爷呀，你看他回来了，太能干了。哎呀，吃啥好吃的呢？烧鸡啊！不是，今儿啥日子？吃烧鸡了。你哥升科长了，升官了。嗯，你以后啊就不用在客厅搭床了。升官了，嫌弃我不要我了，让我上到马路睡去。你说这孩子傻到哪儿了？你说说，怪不得你老是学习不好，学习不好的，真是的。咱家换大房子了，真的、哥，那我能有自己的房间了？对呀、啊当然了，你要非跟明忠挤一屋，我也没意见。哥，你太牛了！王献平，退伍军人，无论从能力和人品上，都适合保卫科长这个职务。我看呐、还是杨大山更合适，无论是。厂子里不服管的，还是社会上的混混们，都怕他。杨大山年轻的时候就是个混混，打架斗殴那是出了名的。人家杨大山自打结婚以后改好了呀，咱们
得允许年轻人悔过自新嘛。改好了他也是有前科的，这样的人当科长能服众吗？怕也是一种福嘛，谁都不敢惹他，那这厂子不就安生了吗？你都转悠一个小时了没用，着急也没用，我觉得这科长你当不上。啥意思？我凭啥当不上啊？我问你，咱保卫科干啥的？保卫厂子安全的呀。你觉得你够资格吗？我不够资格，谁够资格呀？我是军人，转业军人。以前你有枪，现在有吗？现在谁听你的呀？不听我的，听谁的呀？听流氓的？你说谁呢？我说流氓呢。谁是流氓？哎呀，马上就要生了，我这天天都紧张。淑霞，我听说生孩子可疼了，是不是？女人嘛，总得经历生孩子这一关。不就疼那么一下，你们都别怕。你肯定不怕了，你都生过一胎了，第二胎肯定就好生了。那我们俩都是大姑娘上轿头一回嘛。生的那天呢，你们俩要记住我之前教给你们的呼吸法和用力法。深呼吸啊。医生让你用力的时候你再使劲儿。嗯。别跟那帮人一样，还没到时候呢就乱叫啊，乱用力，到时候真生的时候就没劲儿了。嗯，在最后关键那一刻一使劲儿，非常顺利就生出来。陆姐，我生孩子的时候，你一定要在我身边啊！我也是啊，你就这样握着我的手，好吧？好，我守着你们俩啊。哦，对了，男人不能进产房吧？哪个医院让男人进产房啊？淑霞，您命真好，找到王宪平那么好的男人，人又长得精神，还当过军人。最主要的是他对你好，就是怀孕那段时间吧。嗨，你这话咋能这么说呢？那我怎么说呀？那本来就是啊。平时除了吃喝拉撒，什么都不关心我。我内心真正想要什么，我渴望什么，一点都不浪漫，也不懂得情趣。没文化呀，就是不行。咱们厂子几千人，有几个像你一样有文化的？我生老大的时候，本来想给他起一个我看过的小说里那种浪漫的名字，他不同意，非说要叫王明忠，说如果再生一个呢，就叫王明华。嗯，中华，挺好的啊。回头生了老三，就要叫王明仁。再生老四呢，就叫王明民，中华人民也不错。嗯，这还没完呢，说最好呢，我给他生够七个。七个？对呀，七个，这样呢就能叫中华人民共和国。李副厂长，我不同意。不能因为杨大山和区里的干部有私交，我们就偏袒他。哈，我知道你们的关系不错，但是选拔干部可不能凭关系啊。刘副厂长，你这么说可就不对了。怎么了？我从来没考虑什么关系问题，我之前也找宪平同志谈过了。越来越多的年轻人进了工厂，年轻人最难管，最容易惹事儿。那个王宪平他能镇得住吗？杨大山能。照你这么说，那就不要军人警察了，让流氓混混管得了。你这是抬杠。咱们谁抬杠？马上就到午休时间了，大家工作了一上午，一定很辛苦。下面为大家播放一首歌曲。算了，别说了，咱们俩别争了。听厂长啥意见？
！这就是我们的爸爸妈妈，还有他们的同事战友们。别看他们现在打得厉害，他们未来可是一生的朋友。三个80后即将出生，作为改革开放第一代的我们，生在最好的时代，长在最好的时代，我们已经迫不及待了。老婆，小心烫，小心烫啊！你说，你说宪平为啥跟杨大山打架？我哪晓得啊！哎，好些日子没听到杨大山打架了。自从跟方慧结婚，不是学好了吗？那宪平咋会跟他干起来？在呢吧？哦。哎呦，哎呀！我就觉着你们该都回来了。拿碗大酱。好的，好的，好的。今晚上别做饭了，到我那去吃。我做了几个硬菜。到时候过去帮个忙。今天啥日子？好日子呗。好像今天没人过生日啊。哎呀，宪平提科长了。啊？提了？不是，书霞怎么没跟我说啊？你也没跟我讲呀？是，昨天晚上副厂长跟他谈的话，说今天呀就能定下来。我估计他想定了以后再告诉你们，我高兴啊，憋不住。我先走了，好好好，早点过去、啊。好，怪不得宪平跟杨大山打架呢。这是嫉妒宪平升官了。走，去给宪平庆祝。好。别动，我来。叔哥，我哥说他当了科长，我们就换三代户了，我就有自己的房间了，我就不用在客厅再搭床了。你们家人口多，是该换房子了。这马上又生一个。拿着。行了，你俩这么抠搜，一晚上都抠搜不完，快快快快！哎呦，玉树啊，你说你细致的就像个女人，傅莹你简直就是一个男人一样的，粗手大脚的，你们俩换个个就好了。哎呀，我当初看上他不就是因为他心细会疼人吗？哦，哪知道他这么磨叽啊，这磨叽的跟个大闺女似的，喷人。生活讲品质来源细腻，你不晓得呀？你细腻个啥呀？你这叫瞎耽误功夫。我跟你说，你这过一辈子，我都过两辈子了。我去迎迎我哥。有看板了。我哥回来了，回来了，王科长。干嘛？王科长，怎么了，哥？你跟打架了？不是谁打你了？我找他去。啊，啥呀？让。走吧。王科长怎么了呀？
出啥事儿了？没当上科长？你们倒是说呀。后来厂里选了杨大山当科长。杨大山，那个流氓当科长了？那哪行啊，那绝对不行啊，那就算领导定了，那我们群众也反对。放心，明天我带头抵制。扯我干啥呀？那流氓要是当领导，那还有王法吗？那杨大山在咱们这儿出了名啊。他那媳妇儿方慧，原来那相好的叫啥来着？林俊生。林俊生，对了，他那个方脸，然后眼睛大大的，后来是死是活不知道了。还有好几个追求他那小伙子，后来不是断胳膊断腿的上医院了？这家伙看是个杀人犯呢，他是。妈，你就别瞎说，那当时警察都没定他的罪，没定罪那是因为他上面有人。你看看，还把人给打成这样，那还讲不讲？我找他去，看我不干死他！西安，你别掺和这事儿。别，明天啊，我找厂长说理去。那他杨大山要是当科长了，那咱大家都不干了，不干了。开饭了，媳妇儿，闻着了吧？糖醋鱼。你最喜欢吃的。哦，对了，给你看个好东西啊，电烫帽，我亲手做的，我都试过了，绝对安全。以后啊，你就不用上理发店了，我在家里就能给你烫。吃完饭再试啊。吃。为啥不和我说？本来是想给你个惊喜呀。你觉得你当科长是给我惊喜吗？不是吗？王宪平要当这个科长，全场都传遍了，你为什么要进来搅和呢？这咋叫搅和呢？这叫公平竞争，我比他有能力有资格当这个科长，这叫上进心。你应该替我高兴啊。我不高兴。为啥不高兴啊？我当了科长以后能涨工资，还能给咱家换个大房子。我不需要。你为啥不需要啊？我就想对你对孩子好一点，有错吗？你不知道我跟刘淑霞的关系吗？我刚进厂子的时候没有人搭理我，他们都在背后说我是个坏女人，说我是个狐狸精。只有淑霞她跟我好，他让傅莹也跟我好。我在厂里一共就这两个朋友。那他们不想跟你当朋友，那是嫉妒你漂亮，因为你是厂花。再说了，你们女人之间那点事儿，我们男的就不要掺和了吧。不是，大山。咋了？啊？咋了？肚子疼。啊，是不是拉架的时候抻着了？要不上医院吧？嗯。啊？嗯。我去叫车啊。啊。啊。要我说呀，明天还是找厂长去聊聊。你这科长的事儿，他答应你多少日子了？怎么中间就插了一个杨大山呢？还是个坏人，流氓。妈，算了。啊，领导说了，说他有能力，说是这个工人呢，不听话的小年轻啊，都听他的。那哪是听他的呀，那是怕他。领导也说了呀，被人怕也是一种能力啊。哎呦，这话说的呀，那哪是什么能力？那要法律干嘛？要警察干嘛？那就让坏人管得了呗。啊，少说两句吧。哎呀，这不是多说两句少说两句的事儿，这不是把这事儿弄清楚吗？那你在家弄清楚磨叨这些事儿有啥用啊？你说他宪平他是个转业军人，你让他去找厂长问厂长说你为啥不给我当这科长，
不让人背后笑话咱们家吗？那将来我们去上班咋上啊？一进厂院，人家就冲我们指指点点的议论。属下说的对，这时候咱们不可以冲动，一定要理性。属下，我跟你说啊，方慧，你以后别跟他来往。为啥呀？你说呢？杨大山跟我抢科长，他在我这儿搅和，你觉得方慧能不知道啊？就你这还傻了吧唧跟他来往，他跟你说过吗？谢兵说的对，自从这个女人来厂里后，你看出了这么多幺蛾子的事儿，她就是一个狐狸精。她啥狐狸啊？你看着人尾巴了？这么好的女人，她不嫁别人，她为什么就嫁那个杨大山？那叫杨大山是个怨。行行行了，别吵吵了。这都什么道理啊？别吵吵了，反正别跟他来往。咋了？好像破水了。笑吧，总要换岁。